吃吧，宝贝儿。嘿，这么点怎么够呀？哎，你得去多找点啊。哎呀，孩子，你还忍忍吧，最近虫比较少呀。哎，行，你不去是吧？哎，我不活了。哎，我妈又饿死我了，随便来个谁把我吃了吧。哟，哎，什么在叫？听着有脚啊！哎呦，我的小心肝，你快进来吧，不然就去给你找吃的。哎，不够，我还要。哎呀，孩子，我真是太累了，能不能让我歇会儿啊？哎，我要吃的，我要吃的，不给我吃的我就作死，我就那小东西看着不大，肉还挺多的。哎呦，我的孩啊！哎呀，我该怎么办呀这？哎呀，你不给我买，我就不起来，快买啊！爸爸。那行啊，你再躺会儿啊，你把我这把积极赛啊